又去哪里啊？我回娘家啊。回娘家？又回啊你？回什么回？什么叫又回？我嫁给你那么多年，我哪一次回过娘家呢？每次都是到门口又被你拉回去。我这次啊，无论如何我都要回去。天天都惦记着娘家啊，心里面还有没有这个家呢？整天想回去，你的嫁到这里来了，这里就是你的家了。我是嫁到你家，不是卖到你家。那我跟我家那边还有联系啊，我怎么就不能回娘家了？那你也知道有联系，那联系联系就行了吗？非得回去啊？你看，啊，那么远的路啊，回去不用花钱了。你就是舍不得你那点钱，我告诉你啊，我妈前几天都打电话说她生病了，我身为一个女儿，难道我就不能回去看看她吗？照顾照顾吗？那生病了有你的那些啊大哥小弟他们在那里照顾呢，用不着你操心。大哥小弟那是他们的事情，那我作为女儿，我始终我得尽我的孝啊。哦，你天天就在家跟你爸你妈在一起享受天伦之乐，我呢远嫁到你家几千公里，我想回去一次就那么难吗？我不管，反正你啊，只要你肯踏入这个门口啊，以后啊我们就没有夫妻可言。哎呦，你还敢拿离婚来威胁我啊？我告诉你，我妈在那边说不定啊，在苦苦等着我回去呢。我不管，反正我就要回去。回什么回啊？给我回去，回这个家。回这个家？我告诉你，你不给我回去，我连这个家我也不认了。哎呀，嫁给你那么多年，当初你怎么说的好好的啊？哎呦，结婚之后啊，只要我想回娘家，你二话不说，无论身在哪里，都立刻马上陪我回去的。哎呀，现在怎么说了啊？我嫁给你那么多年了，一次娘家都没回过，你现在我要回去，你还百般阻挠我。那是有钱的前提下可以这样啊，但是现在你看看啊，我们家这种条件啊，我起早贪黑的去干活，家里面还是勉强能够维持生计。你来来回回一趟啊，几千块钱呢、啊，我两个月的工钱就这样没了，我不心动啊。那你不能因为你没钱，你就让我断绝跟我娘家的关系吧？那可是我们的生活费呀、啊！啊，你这样白白浪费掉，岂不多可惜呀、啊？我不管，反正我就要回去。回去啊！你必须跟我回去，回这个家，回这个家，回去！哎呀，站住！哎呀，还偷偷的想溜走啊？马上把行李放回去！你干什么啊？干什么干什么？哎，你心里面根本就没有这个家，整天想回娘家娘家。我又不是回去了不回来了，你老管我那么多干什么？我都嫁给你那么多年了，小孩都生了一个两个了，你还不回我，不给我回一趟娘家？反正我说不给回就不给回，还趁着我不在家偷偷的溜走啊？你什么意思呢？你马上放回去！我不回，我妈都上新农村了。我连他最后一面我都没见到，你还不给我回去看看？我这个……回不回？回不回？回不回？啊！哎，你们是什么人呢？丢假咩？你敢打我妹啊？哎哎啊啊啊啊啊！怎么回事嘛？啊，干嘛要打人呢？我说要回娘家，他不给我回。难怪啊，老妈都上新农村了，你都不没有回去。你们怎么过来的？我想回去的，可是每次他都把我打一顿呢。原来是你在阻止啊啊！什么意思啊你啊？那结婚了，那心里面就应该有这个家，娘家那里不是有你们照顾吗？他只是嫁给了你，又不是说卖给你。你他想回娘家，随时都可以回。再说啊，他老妈都已经生病了，当时生病你都不让他回家，现在好了，连最后一面都看不到啊！他妈带着遗憾上新农村了。我都说我回去看看我妈就回来了，他非要不给我去，搞得我跟我妈连最后一面都见不到，我真的是后悔死了，当初就不应该听信你的甜言蜜语嫁给你。我当初也不应该娶你啊，娶了你天天都惦记着回娘家，心里面呢一点都没有这个家。哎呀，你还那么凶，你根本没把我们娘家人放在眼里，先把他揍一顿再说。幸好今天我们过来找姐，要不然的话，我姐啊都不知被你欺负成什么样子了。你是不是天天打我姐？不要站那么远，不要站那么远，你看被人家欺负了吧？当初他说的好好的，只要我想回娘家，他义不容辞，马上就陪我回去的。谁知道他嫁了人之后，他是这样子，就因为心疼那一两千块钱的机票，都不舍得给我回去。像这种男人呐、啊，一看就是不可靠的男人，自私自利啊！
想永远把你困在这里啊，他只是嫁给了你呀、啊！你看看，他想回娘家都回不到。我姐呀、啊，这种男人呐、啊，赶紧跟他离婚算了。你放心，离了婚了、啊，那个娘家永远为你敞开。对，离什么婚了？我不同意。你不同意，由不得你。我姐、啊、必须要跟你离婚，我告诉你。我告诉你啊，这些年嫁给你，我也受够了，天天把我关在家里，让我做家务，你自己呢？啊，钱钱又赚不到，脾气还那么大。哎呀，没本事的男人啊，还脾气还那么大，把我妹也当保姆使待。姐呀、啊，不是我们说你啊，当初啊，你都不听爸妈的劝，非要远嫁，非要嫁给这个男人。现在好了，不但啊备受欺负啊，连我们呢、啊、也帮不了你，而且啊你想回娘家都回不到啊。幸好这一次我们来了，要不然的话，我们都不知道你在这个家、啊、过的是什么样的日子啊。就是了，受了委屈也不知道告诉我们一声，真的是的。告诉什么告诉？她是我的老婆。哎呀，是你的老婆又怎么样啊？我告诉你，从今天开始啊，我不是你老婆了，我要跟你离婚。现在马上拉我去民政局离婚。我不同意，我不就赶住，赶紧饶不倒你啊！我告诉你啊，我们还告你家暴呢！我们啊，可是亲眼看到你打我们的姐了。我不去，我不同意，你饶不饶？走，走，走，哎，走。